2022年，通用汽车团队发布了第3代雪佛兰科罗拉多，结果发现美国专家对这款车做了不少改动。以尾门为例，现在它有了一个华丽的名字火炉旗，还有一个宽114厘米、深10厘米的车厢，这些细节都是经过深思熟虑的。例如，车厢是防水的，但配备了排水口。通用汽车的工程师暗示，你可以在里面装上冰块，把它变成一个冰箱。此外，炉灶的柔性盖子可以上锁，即使驾驶员离开，也能确保货物安全。